如果沈夜是我的影子，那阿兰惹的身份凤九，这是他出生之前，这便是数百年前阿兰惹降生的景象。可帝君刚才投入的是阿兰惹的小象，为何会出现凤九殿下呢？阿兰惹是小白的影子，阿兰惹也是影子，但是看小白的模样，他似乎并不知道阿兰惹是自己的影子。这件事确实有点奇怪，还是先看看再说吧。嗯，你说的对，既然帝君这次只是影子去下界，并且还瞒着众仙，那我就不要知道帝君是身处何处比较好。不如你将我的影子也拿去吧，仿照帝君的影子投生到帝君所在之处。我希望我的影子这次可以代替我好好报恩，帝君他有危险的时候就去救他，帝君他想要什么我都可以帮他得到。影子只有一世生命，纵使沈夜逆天造梦，阿兰惹已无法复生。帝君可否找到破梦而出的办法？强行破梦而出不是不可以，但或许会带来不可预计的危险，尤其是沈夜作为造梦者，恐怕性命难保。如今唯一两全的办法就是靠沈夜自己勘破执念，解除心魔。要告诉他阿兰惹无法复生，这真是有些残忍。虽然残忍，却是事实。如果沈夜始终无法勘破执念呢？要么勘破，要么死亡，没有其他可能。还没到使用凤鸣阵的时候啊。无妨，既然一切都已经改变了，自然越快越好。可是我不会凤鸣术。我会一步一步的教你。凤鸣阵正合我意。废，给我刚刚说的都记住了吗？记住了。来不及了，快。为何要到处乱跑？受伤了吗？嗯，帝君莅临此境，沈夜不胜殊荣。阿兰惹重生的元神现在在哪儿？该不会你已经差不多集权，尽数搁到小白的身体里了吧？世上无事能逃过帝君的法眼。
阿兰惹的元神遇到了意外，便进入了他的体内。帝君怀中的女子是我的执念，还望帝君网开一面，将她还与我。我的人为什么要让给你？我还没驾驭你，怎么就成你的人了？我说过，初梦便娶你。嗯，他到底是谁？小白刚掉入阿兰惹之梦时，你造出的阿兰惹就被他取代了。他到底是谁？他是青丘的地基白凤井。青丘地基，青丘地基为何会进入阿兰惹的躯壳里？因为阿兰惹是由凤九殿下的影子生成。不可能，这不可能。沈夜，其实你也是一个影子，你是东华帝君的影子。胡说！你胡说，胡说。这是能够呈现仙者来龙去脉的妙华镜，你自己看吧。他是影子，我也是影子，一切都只是徒劳。阿兰惹，阿兰惹，你在哪儿？你在哪儿，阿兰惹？你快回来！我不该在你活着的时候让你受那么多苦。我还妄想这一切可以重新回过。沈夜，梦境就要崩塌了，我必须尽快带你们离开这儿，否则将永远被埋葬在这儿。我刻意造出这么个时机，让你二人共处一室，说些小话，连一连情谊，劫后余生嘛，正是诉衷情的好时候。这种时候呢，美人最是脆弱，稍许温存即可拿下。这种关键时刻，
你招我进来做什么？你在他身上使昏睡诀做什么？你是希望他多睡一睡，养养精神，还是凤九得了什么重症？再咒一句，小白身染重症，我就打得你身染重症。那你这是为什么呀？他因为我受了很多苦，他本不该受这些的。你是东华帝君，像他这样的小神女爱上你这样的尊神，多一些坎坷不是应该的吗？你干嘛生出这么多惆怅啊？鸟落除了遗留在魔族的血泪外，还有一缕元神红气，一直被封在小白的凤羽画印记里。鸟落的画像在阿兰惹之梦中拿走了那缕元神，还伤了小白。你去召集梵音谷各族君王，护送所有人出谷，让燕赤雾即刻返回魔族，通知旭阳务必守护好血泪。若让淼洛得到血泪，妙医院关不住他。是，即刻就去。天君那里还需你斡旋一二。放心，你是要亲去妙医院？是。还有一件事也要烦请你。这几十万年不见你跟我客气，你非要在这个时候跟我客气吗？是不是跟凤九有关？这些事不要让他知道。他在进入阿兰惹之梦前就身受重伤，好不容易在梦中休养好了，却因为淼洛拿回元神又再度受伤。他似乎遇到我就一直在受伤。帝君，天族接收梵音谷众人，魔族守护好血泪，淼洛的事我来应付。至于小白，暂时先让他好好休养，过一阵再说吧。这几十万年铁树不开花，一动情怎么动得这般刻骨铭心？小白，从今以后我再也不会让你伤心，我们生生世世都不再分离。小燕的房间吗？她知道我在这儿吗？我早就同她打过招呼了，这里有温泉可以解乏，她已经搬去疾风院住了。方才啊，是老鼠打翻了花盆罢了。哦，怎么了？吓到了？有我在还害怕？不怕，只是有点不好意思。你怎么了？可有不舒服？头有点晕。哦，你是太累了，睡会儿吧。